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第七个性质，这个性质啊稍微比较难一点，但是它也很好用。来看 A 的 log 以 b 为底 ，c 的对数这么多次方会等于 c 的 log 以 b 为底 ，a 的对数这么多次方。好，为什么这会相等？哈，这好像这两个真数跟底可以交换，好，感觉上它是可以交换的感觉。好，那这怎么证明呢？好，那我们就假设这个叫 x 啊，令我们的 x 就是a log 以 b 为底 c 的对数，好，那 y 呢就是这个好 c 的 log 以 b 为底 a 的对数次方，这个这两个我们一个叫 x 一个叫 y， 一个叫 x 一个叫 y， 那你只要证明 x 等于 y 就可以了，那这两个就相等，好，现在不知道它有没有相等，但是这个 x 这个 y， 你只要证明 x 等于 y 就可以。好，那怎么做呢？老师这样子做的，就是说我把它取 log 这边以 b 为底，那我就以 b 为底。好，那这里两个都取 log 以 b 为底，这两个都相等，都取 log 以 b 为底，当然也要相等。好，当然也要相等，就是 a 的 log 以 b 为底 ，c 的对数，通通照抄，只有这样而已。哦，只有这样。那只有这样子的话，这个是。它为底这么多次方，那这个次方显然以 log 来讲，它可以提到前面去，好，它可以提到前面去，所以呢，它就会变成什么？变成 log 以 b 为底 ，c 的对数乘上这个，好，这个就是 log 以 b 为底 ，a 的对数，好，就变成这个。那同样的，在这个呢，我也取 log 以 b 为底，好 ，log 以 b 为底。那它两个相等，我通通取 log 以 b 为底，它也要相等，它也要相等。这个是什么 ？c 的 log b 为底 a 的对数这样。那刚才讲的这个是一个次方，次方可以提到前面去，对吧？我们刚才有讲到说，之前有证明说 log a 的 a 为底 b 的 n 次方，这个可以变成 n 的 log b 为底 a 啊，就这个次方可以提到前面。所以这个一样可以提到前面，所以它要变成 log 以 b 为底 a 的对数乘上这个，啊，这个就是 log 以 b 为底 c 的对数。好，那这个是显然是两个实数在相乘，那这个乘以它跟这个乘以它，它其实只有交换，那实数相乘本来就可以符合交换律啊。好，这个 m 乘以 n 等于 n 乘以 m 嘛。本来就会相等，这两个相等。那既然这两个相等，所以你就会得到什么式呢？就会得到 log 以 b 为底的 x 跟 log 以 b 为底的 y， 这两个就相等了。那这两个相等的意思呢，就是说我把 b 为底去掉，那我们的 x 就跟 y 就相等。那 x 等于 y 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就这两个相等。所以我们要写的就是 a 的 log。b 为底 ，c 的对数就会等于 c 的 log b 为底 ，a 的对数这样。好，就证明完毕了。看看有没有问题。我那里右上写错。哪里写错了？这个。这个。这边。这里写颠倒了。这个公式的地方写颠倒了。这个好，只是这个提到前面，其他都一样的。还有吗？还有没有问题？好。